38周小孕妇甲流第5天，昨天被扣医院了。昨天是我老公第一次陪我产检，结果就办的住院。我说你最近比较帅，你以后还是别来了。今天是第5天，突然就不咳嗽了，嗓子也不疼了，还是很干，在不停的喝水，头还晕，鼻子已经水泥封闭了，不咳嗽了，但是多了一个流眼泪的症状。1晚上的时间，眼睛已经变成青蛙了，可能是最近甲流吃不下饭去，又贫血了，所以总是咳嗽。做胎心监护的时候，宝宝动得不好，医生说我已经足月了，建议我住院监测，要是一直不好就给抛了，要是监测2天没事再出院。进病房一看，6个床位5个得甲流的，别人基本都是高烧。想起上一次住院保胎还是因为新冠的，当时也是全是新冠保胎的，这次比较从容的原因是因为足月了，随时可以抛。昨天网友说咳嗽千万不要抛，不然剖腹产咳嗽是要命，吓得我心里默默祈祷，千万要熬住这几天呢。还好今天不咳嗽了，希望再扛几天，等我感冒彻底好了再出来吧。进病房的时候，老公还说你看我现在一个人进去，没准出来的时候就2个人了。